各位记者朋友，大家好，欢迎各位来参加今天的记者会。今天记者会除了我们书记长万美玲委员跟卫环的赵伟林卫洲外，我们邀请了公平会的副处长孙雅娟孙副处长，还有检察司李豪松李副市长。首先请书记长。好，谢谢总召，还有我们的卫环的赵伟林委洲委员，那以及我们的副市长李副市长，还有我们公平会的孙雅娟，那以及所有的媒体，大家早安。今天我想是大家非常关心的一个议题哦，也就是说现在啊，我们不管是在这快筛试剂 PCR， 那都是未来我们在现在卫福部说指挥中心说要跟病毒共存，我们生活尽量走向常态化之后，其实非常重要哦。那但是呢，我们来看哦，我们先来谈我们今天这个快筛剂。我想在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全国啊有非常多的学校都停课，这个大规模的停课其实让这个学校第一线啊也觉得非常有压力哦，不管是课程啦、这个课纲啦等等哦。那所以哦，指挥中心也讲了说要放宽停课标准，用快筛取代停课。我光就从这里开始讲起哦，既然要用快筛来取代停课，你想想看，我们有多少学校里面的学生，那可能现在这个一个确诊，那该班停课，那过去是两个以上这个确诊该校停课，那如果我们要用快筛取代停课，各学校学生数不一，这个数量会有多么的大，光在学校里面他们这个快筛试剂所需要的用量的经费要从哪里来哦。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快筛试剂哦，其实哦，我们的这个试剂的成本哦，我们的这个试剂的价格哦，是远远高于国际的行情的哦。我们今天不禁要来探讨，是不是有人在发这个疫情期间的国难财，是不是有人在做这件事哦？那在去年疫情大爆发期间，我们有看到国外不管是英国啦、德国啦，他们都有马上就来这免费对于他们的国民来进行这个普筛的快筛试剂给他们，让他们可以在家里就来做快筛。可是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的蔡英文政府对于快筛这件事情是没有标准的哦。那我们看到特定的县市，比如说现在我们的基隆，那就是要普发这个快筛试剂，让大家都可以去做快筛。但是有些县市它可能局部用公费来发放，大部分的县市则是必须要自己民众来自费买单哦。不禁要说，难道我们防疫，难道我们发这个快筛试剂也有分蓝绿的县市吗？那这是非常不应该的。再者我们看到这个快筛试剂的售价哦，那我手上这一盒哦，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是一次性的哦，一次性的这个快筛试剂用完一次就要花费300块。那我们再来看，这又是另外一个品牌哦，这个是五次的哦，可以使用到五次，那每一次哦大概要330块，这个价格是非常非常的高的哦。那我们来看到世界各国哦，我们看到这上面有提到哦，在德国的部分呢，每一剂哦大概只需要到100块，那新加坡也差不多是在这个快筛试剂是100到130，南韩呢大概是在140块，可是看到我们台湾要高达300到360。第一个就是这个价差哦，非常非常的大哦。那这个是世界各国对于快筛试剂的价格，但我们再来看哦，一样的厂牌哦，尤其是像我刚刚手上拿的这个牌子哦，不管是这个一剂300块，或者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牌子一剂330哦，但是呢，同样的东西在台湾一剂要高达360块，可是在英国呢却只要188。那在爱尔兰呢只要220元每一剂，所以因此我们看到这个价格啊真的是非常的黑箱，到底为什么会这么高哦。那再者我们再来看到哦，我们去年在7月28号的时候，我们财政部的官务署就已经有公开说明过，进口快筛试剂是免税免关税的项目。那我们国民党团不禁在这里要问哦，一样的东西为什么在台湾我们就要比英国欧洲都要贵2倍以上哦？那难道这中间真的有人在发国难财，在赚黑心钱吗？我们看到这一阵子因为通膨的关系，老百姓的日子真的过得非常的辛苦哦。那万物皆涨，那现在我们要一起抗疫，快筛试剂
又居高临下的价格，让民众的负担非常的大哦。我想政府针对为什么我们的快筛试剂价格会这么高，有义务必须出来说清楚讲明白。尤其我们再看到除了学校需要快筛试剂之外，那现在有很多的这些公司行号，你要上班也好，你要参加大型的会议跟活动也好，都需要出示快筛证明哦。这无疑是给我们的老百姓增加很多的负担，一次300块，试问一下这一个月要增加多少的费用哦。所以因此我们今天也看到指挥中心有提到说，他要在这个最快速的时间内要来购买800万剂的快筛试剂哦。我想我们赶快去购买足够的快筛试剂进来，这是当务之急。但是我们希望不要像以前疫苗的状况一样，这个价格变成一个黑箱，那我们去购买天价的这个快筛试剂，我想这是我们所不能接受的哦。那这是以上针对这个快筛试剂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今天第二个议题是要谈这个 PCR 啊。那这个 PCR 各位应该我们都还印象，其实也是在我们国民党团全力的要求之下，那之前指挥中心才同意了让第一位的陪病者，那 PCR 是由公费来筛检。可是我们知道其实家里如果有一个在医院住院的病人通常不可能由一个人从头到尾去照顾，可能家人都要轮流陪病，那因此其实到了第二位陪病者的时候，这就变成了一个负担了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 PCR 一旦要收费的时候，这个价格也非常的混乱从我们看到北市联医免费，那么一直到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要这个5500块，那还有不同的医院它都是不同的价格我们要讲说这笔开销真的是一个不小的开销，所以仅仅只有让第一位陪病者来做这个免费的 PCR， 我想这是不够的这是让家里有生病的人无疑在雪上加霜。所以我们也希望在这个部分，不管是不是能够再继续放宽，让第二位的陪病家属甚至第三位的陪病家属也能够用公费来做一个 PCR， 或者是今天如果要收费，你是不是应该有一个统一的标准那才不至于我们的这个价格是混乱的，在每一家医院那所要负担出来的费用是不同的。所以我们国民党团今天希望针对快筛试剂，针对 PCR， 我们价格要合理，要公开，要透明。好，谢谢。接着请卫环赵伟林卫周委员，我们强力的要求指挥中心尽快的所谓成立快筛国家队，快筛试剂的国家队啦。那之前我们这个口罩大家都记得嘛，一开始大家缺货的时候这个价格混乱，有人囤货，后来因为国家征用了价格统一了，甚至用配给的方式让大家都可以买得到一定的量，所以就整个安定下来，那口罩变成我们很重要的一个自主防疫的武器跟工具口罩，戴口罩。好，现在已经进入下一个阶段，我们认为将来刚刚书记长有讲这个 Omicron 特别，它传染非常快虽然是轻症但是传染很快，一个人可以接触16个人，一个确诊者平均接触16到17个人那1000个确诊者就会接触16000到17000人，那隔离10天那等于是整个台湾最少如果每天是1000个确诊者要隔离16到17万人，影响生活所以书记长刚刚有提到，可能将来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呢？要用这个快筛代替停课，那也有可能快筛代替隔离，或甚至隔离可以做某些调整。大家看一下这一张表，这个是你如果被框列之后的状况隔离这个十天自主管理7天隔离期间你都会做快筛做 PCR。这个是被框列的，但是问题是被框列到底框列足够不足够，完全不完全，各县市标准不一啦。那这个时候怎么办？
框列不足怎么办？那接触的人接触20个，那、啊、你只是框列了5个，这些人其实他们也会担心、啊、他们就这个时候就应该有自主快筛试剂给他们。就像蔡英文总统这两天不是在做自主快筛吗？哦，对，就是那个样子，自主快筛啊。你没有被，即使没有被框列，也可以自主快筛。好，我举个例子给大家听。上上礼拜我们立法院不是有两位助理确诊？这两位助理呢，有去过卫环委员会，我那个委员会跟内政委员会。好，除了他们自己办公室的人被框列以外，请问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他去过卫环委员会开会，去过内政委员会开会，那卫环委员会那边的人跟内政委员会那边的人到底有多少人被框列？答案出来了，只有2个人被框列，廖国栋委员跟曾天才委员被框列，其他我也有去开会啊，然后记者都在坐在那边啊，那两个助理走来走去啊，只框列了2个人，那个2个委员会里面只框列2个人。像我那一天我回到办公室，我就做了一次自主快筛了，因为我自己也担心啊，我等一下要传给我办公室的，或是传给我家人，所以我就自主快筛。但问题来了，300块要花300块。当这些没有被框列、漏掉框列的人，他如果要快筛，他自己想要自主防疫啊，就像我们戴口罩一样自主防疫，怕传给我的家人、办公室的人，我能做什么？快筛啊 ，PCR 要到医院啊，很专业啊，但是快筛可以自己做。问题是我快筛要自己买，我没有症状。没有办法去说快筛站说，哎呦，我要快筛，我要快筛，不用钱的。好，那现在规定是你要有症状，或是接到简讯的人才去快筛站才免费，就是说政府要你快筛，这个时候才会免费啊。你如果自主快筛，都要花钱。所以快筛国家队自主快筛试剂是未来很重要的自我防疫的重要一环。我们。如果说是疫苗，刚刚提到疫苗，黑蛋的没法多嘛，国内的疫苗做不出来啊，只要靠用买的。我们现在台湾有5家可以做快筛试剂，5家，就像做口罩一样，台湾是可以做的，做得出来的，好、哦，就全部的材料是做得出来，包括那个试剂布啊、哦，还有这个塑胶框啊、哦，其他的周边的。这个设备它都做得出来，所以应该尽快征用，然后呢降低价格，让民众哦很方便的可以在家居家自主快筛，这个才是未来啊、哦、要对抗这个传染那么快，但是轻症但是传染快，我们要自我保护，保护家人，保护公司的同仁，最好的办法。好，请指挥中心尽快的启动吧，谢谢。好、哦，谢谢。那接着我们请公平会孙副处长，对这个议题有没有意见？是，各位好。在公平会的立场呢，公平会主要呢就是我们是在处理联合行为的部分。那如果针对个别，就是个别的那些筛剂的话，那个个别价格的话，因为在那个特别条例，就是纾困振兴特别条例的部分，就是已经有所谓的，就是如果就是有哄抬价格、无正当理由的囤积的话，它有特别条例是有刑责的一个规范哦。那我们在针对就是业者有没有在联合行为，就是针对去年疫情很严峻的时候，其实我们公平会有进行了解。那我们也了解说它的产地的不同哈、哦，就是进口，因为我们就是那时候就进口业者进口业者其实已经很多家了。那它是各地的那个进口的那个国家不同，所以它的包括的运费跟产地的价格，我们都有做一些了解，知道它的成本价格不一样。然后包括就是刚刚那个
委员也有介绍，就是说它的可能一些包装的规格，一季、两季、五季这些的包装规格不一样，所以会影响到它的价格。所以我们有去进行了解之后，我们认就是我们的处理就是那个业者并没有所谓的联合行为，那些价格是有它的一些产地的一些证明跟它的一个价格的一个影响哦，包括一些运费的部分哦。那我们要再次强调的是，就是说。针对这样子的一就是有业者如果哄抬价格的话，其实是有特别条例去规范的，所以它是会有刑责的。所以还是就是呼吁业者这个部分的话，可能就是还是要遵守一些规定。那至于他有没有哄抬价格的话，可能就是卫生主管机关这边就是说可能他公告的这些一些防疫物资啊，一些什么价格的话，那个就是刑责部分的话，可能就是在这个部分的话，可能就是要请业者特别的去注意。谢谢余副市长，有没有补充？谢谢。委员还有在座的各位记者朋友，大家好。法务部这边就简单补充一下，因为法务部所属的检察机关处理的主要是刑事案件，那相关的这个刑罚的规定，我想在刑法还有纾困振兴特别条例跟传染病防治法都有相关的法律的规定。就个案来讲，如果有符合法律的规定要件的话，检察官当然会依法侦办。那至于今天记者会的主题哦，关于这个 PCR 的价格、快筛试剂的价格，我想这个是卫福部主政哦，我们就没有其他补充，谢谢。好，谢谢。我跟各位做法令的介绍，第一个就是公平法的第十五条，试验不得为联合行为，也就是价格到底没有偏高。其实各位刚刚很清楚，包括维州委员包括我们书记长都提到了，不管是快筛的检验试剂或者 PCR 价格偏高，黑幕重重，不但全民不能接受，而且已经严重妨害防疫作为的推动。所以公平法第十五条有规定，事业不得为联合行为，它的罚则在34条，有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并科新台币1亿以下的罚金。另外有关传染这一次的防疫纾困特别条例第12条也讲了，假设有哄抬价格或无正当理由囤积而不愿市场销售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所以法令规定很清楚，所以国民党团有三项要求，第一点，请公平会再正式介入调查，查清楚价格不合理是否涉及联合行为，并追究相关责任，令厂商有哄抬价格，请检调依法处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一个月内公平会卫福部没有积极处理，国民党团将会向监察院告发，请监察院介入调查，以利防疫作为的推动，确保全民的健康。第三点，有关快筛试剂跟 PCR 试剂国内产量假设不足，请卫福部尽快检讨开放进口，以符合防疫实际需求。国民党有三项具体的要求，包括公平会，包括检调，包括相关的卫福部，请积极推动。各位很清楚，这一波的疫情远比上一波更为严峻，但是快筛试剂跟 PCR 价格这么高，全民已经忍受2年了，政府单位该要积极介入的时候，包括公平会、检调跟卫福部该拿出魄力来查清楚到底这个价格天价、黑幕重重，问题在哪里。好，谢谢，谢谢大家。请问各位记者朋友有没有问题要请教？没有，谢谢大家，谢谢。